南门允儿的武魂是玛瑙火鸟，第一魂技飞鸿之焰，风震无敌。三生镇魂影第一魂技雨之阵。第一魂技精神探测共享。南门允儿凭借强化后的速度和力量牵制住对面两人，他们队伍中的主攻手王东就只能一魂对阵强攻系的乌风。乌风还有最强辅助七宝琉璃塔的强化，王东却没有任何辅助，一旦倒下，他们队伍就完了。第一魂技龙之火。第一魂技赤地铡刀。真是拳头碰钢刀，偏偏每次他都好像能提前知道我会攻向哪里一般。他们面对宁天的团队竟然丝毫不落下风，怎么会呢？一个只有10年魂环的家伙，看他的姿态，应该是一直在使用魂技，控制系战魂师。如果他真的是核心，无风、雨儿，攻击后面那个一环的家伙。1对1赢不了，想2打1了。第二魂技龙之怒。乌风龙之怒状态下，其攻防实力暴增，同时还能够增幅自身其他魂技，龙之火的热量也大幅提升。对付你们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不对，你上当了。他们的目标是5号，我来不及，小小。九凤蓝衣霄第一魂技迟缓。七宝琉璃塔的速度提升失效了，我的速度变慢了很多。潇潇竟然是双生武魂，看来你的功课做得很不够。虽然武魂品质比不上七宝琉璃塔，但也减缓了对手20%。不惜亮出一张双生武魂的底牌来保护霍雨浩，看来霍雨浩真是他们的核心。看来你们还不明白七宝琉璃宗为何被称为最强辅助，以为用减速魂技就能对抗吗？让你们见识一下2约速。再来！只能再次加速，躲不开了。你这一关，你怎么没有拖住王东？否则刚才霍雨浩就完蛋了。那个箫声会让身体变得迟缓，就被王东逃脱了。这次侥幸躲过，连双生武魂都亮出来了。接下来你们就没有那么幸运了。这次一定要压制住王东，绝不能让他救援霍雨浩。真是麻烦的家伙。七宝有人，3约魂。用你的绝招，霍雨浩绝对躲不掉。第二魂技飞鸿斩。这招与他的第一魂技看起来差不多，但威力更强。故技重施，这就是你的绝招？哼，好天真。这个飞鸿斩可以在空中回旋，怎么办？
身法。哼，可惜没用。那个家伙是躲不掉的。南门允儿的飞鸿斩不仅可以在空中改变方向，绕开防御，最重要的一点，它具有锁定目标的效果。看来这个飞鸿斩一旦锁定目标，就会无休无止的攻击，直到南门允儿魂力耗尽。但是有那天地3魂技的增持，他的魂力会源源不断。第一魂技，灵魂冲击。1号发起了反击，是时候。第二魂技，邪神之光。允儿，明天你怎么了？无风，全力以赴，7宝有名，1月力，2月速，3月魂。不好，如果他专心辅助无风，非常吃力，怎么办？对了，我们的秘密武器。王东，回来！潇潇，不要让其他人看到我和王东。王东，我们会施展武魂融合技。里面怎么了？什么也看不清啊！没事，武魂融合不了。魂技龙之怒，怎么回事？明天，你怎么了？这是什么？莫非是武魂融合技？怎么可能？你们班这支队伍到底都是些什么怪胎？是怪物，我们史莱克学院的小怪物。我宣布，霍雨浩团队上！为什么刚刚不能让其他人看到你们呢？应天又怎么会突然昏迷呢？霍雨浩、王东，你们2人去办公室等我。少主，不能就这么算了。那个混蛋竟敢伤你，我们动用家族的力量吧。风妹，不能让怒火遮蔽了你的智慧。这里是史莱克学院，我们怎能轻易动用家族的力量？想要洗刷这份耻辱，需要我们自己努力。霍雨浩、王东，我绝不会放过你们。周老太太可真有洞察力，
竟然通过2场比赛就能确认你用特殊的方式使出精神攻击。周老师知道我的武魂和魂技，他的理论知识又很渊博，推测出我的精神攻击应该不难。不过他说去找点资料，怎么去了这么久啊？不如我们先在这里恢复魂力好了。也是，明天还有16进8的比赛呢。周老师，周老师，虽然我对武魂融合技有所研究，但我也是头一次见到武魂完美契合的情况，而且你们魂力融合时的修炼速度也加快了。周老师，武魂完美契合有什么好处呢？按照武魂融合技的规则，契合度越高，武魂融合技的威力也就越大。周老师，我们今天比赛时尝试使用武魂融合技，发现施展不出来，情急之下，我只能用融合的魂力催动自己的魂技，发现魂技的威力增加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你们可以用融合的魂力催动自己的魂技，真是奇怪。其他拥有武魂融合技的魂师，只能使用融合的魂力来催动武魂融合技，但不能催动自身的其他魂技。看来，这很有可能与你们武魂完美契合有关。那施展不出武魂融合技时，施展武魂融合技一般需要7天的缓冲时间。在缓冲时间内，魂师一般不能再次施展武魂融合技。我们昨天才用过，怪不得。你们可以从现在开始，每天都尝试施展一下，这样就能确定你们的缓冲时间了。这个缓冲时间是固定不变的吗？当然不是，随着魂师修为提升，这个时间会逐渐减少，直到能完全应用。周老师，我们要到什么时候才能随意使用武魂融合技呢？至少要施展武魂融合技的魂师修为都达到70级。不过，你们的武魂可以完美契合，也许会是例外。那太好了！咱们融合的魂力名字就各取对方名字中的一个字，叫浩东之力。我们快点回去，还可以用浩东之力好好修炼一会儿。你呀，真是个修炼狂人。新生淘汰赛第2轮即将开始，请参赛选手抓紧入场。你看，班长他们在那边。你还是老样子，小一。玄老，玄老，您来。擂台上的是你的学生。我们一班的新生都非常努力，我相信努力可以弥补天赋的差距。唉，你还是那么固执。要是你答应去做内院老师，说不定你的弟子都已经是封号斗罗了。玄老是你的理论导师吧？怎么关系有点僵啊？史莱克学院身为全大陆第1高级魂师学院，
号称怪物学院。只有拥有怪物级别的天赋，才能进入内院学习。但这违背了教学的初衷。把怪物培养成封号斗罗算不了什么，把天资平平的孩子培养成一流魂师，才是老师的能力。所以你放着内院老师不当，跑到外院甚至1年级当起了老师，这事我支持你。我们魂导院的学生，很多武魂都逊色于武魂院，但我也相信他们往后的成就不会比武魂院差。